觉得你想得金曲还是不想得金曲？其实我没有到很想得奖，应该说去年已经占掉这个圈子太多关注吧。其实这些关注很累，然后如果没得奖的话，我也可以休息一下，然后把这个机会让给大家这样。这个态度太帅了，欣赏。那个时候金曲得奖感言，你紧不紧张？哦，紧张其实倒还行，我知道我口才不好，我也很想要就是很流利的讲出很帅的而且经典的感言，但没有办法，就感谢的人太多。你写歌的时候都在哪个地方？路上、浴室、房间。跟我差不多，其实浴室是一个很不错的地方。如果想起好东西，就会需要一直唱唱唱唱，直到出浴室门，然后录在手机里面之类的。你为什么今天才 follow 我的 IG 呢？我要讲才 follow， 为什么呢？我们之前没有那么多交集。对，最近才私下有跟大家聚过一次。为什么你唱歌这么好听？这一题我不知道怎么回答，谢谢。好好好，可以可以。不可以笑。对，不能笑。